到万年卦，人客绝对会问讲，我当时会变好，什么时候会好转？你注意看，我去来研究过来卦吼，你甲注意看，这个反应的物件内底绝对有一支的吸引性，绝对有一支的吸引性。你甲注意看嘛，反正我那有迄个问题啦，但是我即摆甲安尼甲看吼，它好像是一种公式，就是讲。 你这两个当中一定会有一个去克用神，然后上面其实是应验时间，就是把这个冲掉，把忌神冲掉，就是应验时间。哦，等下搁找一支第四个卦，互恁看。但是时间这个9点6分，所以咱先休困10分钟。好，谢谢。好啦，所以后边吼就讲亥日诶。 是讲虚日好转啦吼，因为咱头拄讲过讲，即个甲冲掉，自身甲冲掉，伊就会好啦嘛吼，所以亥日就 OK 啊吼。亥日来打巳火冲掉，即个病就解决啦。哦，所以你若去断掉即个吼，伊的规则就是伫遮，即个可能爱麻烦你甲写者，因为讲出实，即本册我看足侪解的，甲去发现讲，当兵名字就有写伫迄个所在。 咱就会较跳过人过，哦，所以我今仔日甲一个同学分享讲，浮云有运气呢，伊讲哈，浮云有运气，是安那从来捌听过，哦，就是伫遮，所以我讲看册有当时会跳过人过，就是安尼，所以浮云就是会问讲，我即马着咧艰苦，当时会好吼，所以咱的课本内底有迄个所在，你甲做一下记号的，伊内底有甲咱讲运气，哦。 所以，同款的这个应期的手法，顶到就有一个朋友，就是问讲今年的侦查员啦吼，就是问讲侦查员敢考会调吼，伊要去考迄个啥侦查员啦吼，迄个刑事所的迄个主管啦吼，啊，这个同款伫下面吼，伫写卦的时阵有一个反应伫遮，哦。 所以吼，这个是我解吼，我看讲因问呢，细爻未破啦吼，因为遮丑未冲伫遮吼，4爻丑未冲，所以月破，代表讲伊目前的运势无介好，哦，代表讲目前的运气无介好吼。有当时你若问运势的时阵吼，爸母爻最重要的，哦，父母爻都代表伊的运势哦吼，咱先看吼。 所以，伊目前内卦反应代表伊的心肝内为着要考试这项代志，而且唔知影要安怎，哦，不知如何是好。到底我是爱考啊，无爱考，哦，安尼，到底是要做警员较好，还是要来做刑事较好？毋过我尾仔甲问讲，啊无你尾仔是安怎？爱等下讲，因为这期要讲较有考调。好，目前的运势无介好啦吼，啊，为虾米无介好？ 哦，而且讲啊，你目前就是心内伫遐面啊，毋系因为我一定爱讲理由嘛。你若讲你目前运势无介好，啊理由在什么地方吼？遮，因为考试即个感觉咱考调重点一项就是咱爱看用神。一支外管问啥物物件，一定爱用神来了吼，用神来了毋对，就规场去了了。哦，所以抓用神很重要吼。 你若出门来时，你讲你耳骨的时，有可能每一个爻都是用神啦，因为你就免一定就掠着用神，你安怎看就看有啊。哦，迄个是功夫高深的时阵，就讲若功夫学做好诶，免着个先扎马步，来甲先出左拳、出右拳啦。你凊彩杀出拢是功夫啊，就对啦。哦，到尾抗战就安尼啊。但咱目前开始，咱还是要去抓用神哈。所以4爻官鬼无火，哦，月合为旺，又临日的，哦。 尾合咯，这个官鬼五火嘛，午火叫月来合，咱顶到底合的时候有共轨，月合为旺，啊日合诶，嘿半哦吼，嘿，迄是半就是叫拖调诶意思，即来合的时就是，即个时阵有人甲你揪调诶，安尼，吼，又临日哦，吼，而且又临日，临日什么意思？就是讲这午火，啊这个午火。 官鬼就是东江的时阵，这个时阵，你这个官运，这个官是有诶就对啦吼。应该是讲安尼，午火合为旺，又临日，这个叫共坎，这个官是应该爱提对的。就是讲你若去考试，
应该是会调的吼。只不过因为家己心内黑白想，而遐烦恼，啊了后，家己运气即马无解拄啊好，安尼吼。哎，哦，啊伊遮画出爸母来合调的，吼，伫遮吼安尼合数之后，父母为土啦吼，为月啦吼，爸母为土嘛吼，从这共款，吼，父母为土，月为长官，长官方面没有合准，吼，就是讲伊即个官贵，即个官位啊吼，要考刑事做即个官位，叫过来合。叫爸母来画出一个爸母迷途来合，回头甲合调的。啊，因为即个迷途参陪啉，即个迷途是共款。伫咱若咧讲职业的时阵，日官是有代表意思的。日为同事，月是代表中官。哦，若是问感情的时阵呢，日是我的爸爸妈妈，月是对方的爸爸妈妈。哦，这拢有伊代表特殊的含义伫的哦吼，所以伫遮伊官过即个位画出来爸母迷途，所以伫即个所在，因为参过共日，所以咱讲讲，你即个亏是去互恁中官甲你打掉的，伊无爱互你，安尼，这是毋是有考试个有安尼？搁要证实是真正是安尼呢？哦，伊要互你考试，就是算你分数考有条，我要互你做，无要互你做，还是长官说了算。哎，好玩吼，合起来吼。长官方面没有核准，伊就讲顶倒是因啥物因一个长官甲伊讲啥吼，啊，但是搁较刻意迄个，我不行安尼啊，因为足新诶，可能足菜诶，安尼啊，啊尾啊，安尼，绘图迷途，搁叫做日来何处哦，对不对？这绘图各一个日来何处，啊日何诶为伴，对不对？所以长官的同事，哦，迷途叫做合意，代表讲这个日是长官的同事，唔是我的同事哦，长官的同事哦，吼，这个月伫遮嘛，哦，代表我即摆要问考试这个的长官。啊，即马对即个出发啊，去互即个合去，啊日咱头拄有讲过，日代表我的同事是代表即个长官的同事，就是伊顶悬的中官学分好袂毋好就对啊啦，安尼。哦，尾仔咱头拄有讲过，即个物件内底绝对有一个会来刻用神，我咱头拄有讲过，即个组合内底一定有一支会来刻用神。官鬼为用神嘛，所以你看这两个组合内底，就一个亥水会来克你，安尼，这个组合做好笑吼，就是讲，其实伊要甲咱讲话，其实皮毛伊的公式所伫的就对啦吼，所以伊啥物时阵会得官，啥物时阵会得官，回想者，头拄咱是咪讲伊的运气是冲掉忌神，对不对？冲掉气神，我一下子就知啊，还问到我了哦，所以伊放榜的迄天，就是10月8号丁巳日放榜录取，这个是公式啊，公式吼，这个是古语哦反映啊，反映的一个公式。虽然我即摆心内做不出来，但是用神已经旺啊，咱来看讲啥物时阵会得到，安尼吼。他拄仔迄支运气是拢共款，就是伊来克伊嘛吼，子孙来克官，这内底即个管他，其中一定有一个会克用神，对啦。哦，啊克用神，你就是来冲掉，来冲掉 ，OK 啊，是不是啊？哦，用神旺的时呢，代表我可以拿到啊嘛，只是什么时候可以拿到安尼。所以即摆啊，摇出来，就会摇安尼啊，去摇出来，迄个反灵卦的时阵。就是咧想法来讲啊，就讲我来运气对一工啊，哦，安尼了解吼，这就是这么简单。可是有时候，等下我都爱徛出风吹了，哦，这都正常的啦吼，这拢是安尼啦，因为这个爱做接应的啦，做接应，你较记会开吼。
讲在连续相生来子孙来上来。无啦，照我看吼，照我看，咱若要用连续相生的因缘，哦，伊这就是这一定线，一定去。